冬季用车最全的6个知识点啊，80%的司机那都是不清楚的。这期干货满满，一定要看完，否则大过年的把车整坏了，还真没地方修啊。关于要不要热车，这个得分地区。南方地区的话是不需要热车的，但是发动机如果水温没有上来的话，尽量不要去暴力驾驶。有的网友就说北方地区一定要热车啦，没错，是需要热车，但热的是空调，要不然你的屁股是没办法和座椅去接触的，方向盘呢也没法摸。而机油的选择，如果选错了，可能对发动机造成伤害。如果正好赶上了冬季需要更换机油的，建议加那种低温流动性更好的机油。这个怎么判断呢？每个机油都有它的一个标号，比如说是 0W-30 或 5W-40 之类的， W 前面那个数字越小，代表的机油的低温流动性就是越好的，对于发动机的冷启动保护也会更好。咱们如果是东北那边动不动零下几十度的兄弟最好选择 0W 或者是 5W 的，至于 10W 咱们就别考虑了3防冻液的选择也是有讲究的一旦结了冰，可能会导致水箱开裂，发动机开锅拉缸。教你最简单的挑选防冻液的方法，就是看它的最低冰点和最高的沸点。最低的冰点比你当地最低气温还要低上10摄氏度，最高的沸点呢选110度以上的就 OK 了。还有防冻液的颜色也是不能混加的，防冻液本身就是没有颜色，这种颜色呢主要是区分它们的类型，你按照这个颜色来添加就 OK 了。是雨刮水呢，尽量选择冬季抗低温的就 OK， 否则冻住了不但会烧电机，而且你的水壶水管都有可能会被冻坏。5就是电池亏电，特别是老车冻上个几天，电池估计亏得打不上火了。如果是3年以上的电池的话，建议换一个新的，顺便配上一个移动的搭电宝，一劳永逸大冬天那个师傅给你来搭个电，不也得180块吗？6车内车窗起雾，到底是用冷空调还是用暖空调呢？其实都不好，冷风出来我太难了，开热空调吹呢，最开始它完全会把你糊住一段时间，然后再慢慢散开，所以并不适合开车的时候使用。因此建议大家直接用肥皂水，或者是买瓶玻璃除雾剂喷到玻璃上，这个就可以搞定了。弄一次几分钟，维持1个多月就没问题了。怎么样？觉得有用一定要点赞支持一下。我的主页还有很多这样的买车用车知识，关注我，每期都有干货。